你真的觉得自己有能力能给他幸福吗？这是我和他之间的事情，用不着你插手。这也是我跟千羽之间的事。我不想看到他在流言蜚语中艰难的活着。云逸，这么多年来，我一直选择站在你的身后。 但是我发现，我的退让并没有让你走向正确的选择。现在我想让你知道，我也可以成为你的太阳。对不起，子谦，我想。 你能理解我的心情，因为从某种程度来说，我们是有着相似境遇的人。没关系。 已经花了太多的时间，再多一点，我也愿意。有事的话，你就去忙吧。没事。 让我再多陪你一会儿吧。哎，盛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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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回答一下吧。盛总，不好意思，让一下。盛总，您这样做考虑过您未婚妻的感受吗？盛总，请您回答我们一下。之前的传闻是否属实呢？那不是那个渔村女孩吗？叶千羽，你难道不知道单俊浩有未婚妻吗？你在三沃的工作是擅作安排的吗？ 叶千羽，我说过，我不会放过任何诋毁你、诋毁森威尔的人。作为当事人，我觉得我有必要澄清一下：单俊浩在失忆期间，确实在关美渔村待过一段时间。那个时候的他，不只是我的朋友，更是关美渔村每一位村民的朋友。 除此之外，我们没有任何关系。单俊浩，叶千羽说的是真的吗？叶千羽在森威尔的工作是我安排的，但是他已经辞职了，请你们不要再打扰他的生活。你是谁？我是他的准男友，我也希望他早点给我一个正式的身份。 我们走吧。哎，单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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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别拍了，别拍了，单总。千羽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单俊浩，我们本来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 我只是一个杂货店女孩，只想过平平静静的生活。我也可以像同浩一样生活。你不可以。你的身份、你的家庭、你的事业，都是你必须背负的，也是我承受不了的。就这样吧，让过去的都过去吧。 如果你真的想对千羽好，就请你放手。你无法想象他跟你在一起要付出多少，仅仅只是站在你身边，就会引来无数的争议。这是你想看到的吗？这是你能控制的吗？
你真的觉得自己有能力能给他幸福吗？这是我和他之间的事情，用不着你插手。这也是我跟千羽之间的事。我不想看到他在流言蜚语中艰难地活着。他值得拥有快乐，拥有自由。这些我都可以给的。是，我相信你可以抛下森威尔，抛下范云一，为了千羽不顾一切。但是你想过没有，你给了他爱，同时也给了他负担，你把他变成了全世界的敌人。千羽已经辞职了，我也向 GQ 递交了辞呈，我们很快就会一起出国。放手吧，单俊浩。